第四十六题，四十六到四十八题是题组，请在阅读下列叙述后回答四十六到四十八题。蓝雅在三个相同的烧杯中各加入五十公克、温度二十度 C 的水、甲、乙三种液体，放在相同的稳定热源上加热，得到下表的资料。假设热源供给的热量均被液体吸收。第四十六题是问我们说，加热八分钟时，水共吸收多少热量？根据我们的计算公式 ，H 等于 mS delta T， 那我们的质量是五十公克，水的比热是一，八分钟的末温是四十四，初温是二十，所以温度变化是四十四减二十，也就是等于五十乘以二十四，也就是一千两百卡。所以我们的水吸热一千两百卡。第四十六题，我们说加热八分钟时，水共吸收多少热量？我们答案选的是铢，一千两百卡。